总统赖清德就职满月前一天召开记者会，宣布总统府将要任务编组，成立三大委员会，包含气候变迁、健康台湾以及全民防卫，并由赖清德亲自领军当召集人。在全社会防卫韧性委员会中，副召集人找来副总统萧美琴等人，要扩大民力的训练与运用，进行全方位守护国家安全。和平必须要靠实力，透过备战来达到避战，空口白话不是真和平。但台海紧张时刻，企业界代表喊话赖总统，九二共识才是和平最有效的方式。在两岸方面，最好有以前的九二共识，可能会比较依据简单一点达到目的啊，实力才是最重要的。那么实力不一定靠军事力量。除了两岸关系，最重要的能源政策，赖清德要组的国家气候变迁委员会中出现了被认为永和派的和硕董事长童子贤，是否代表赖政府正能考虑放下民进党非核神主牌，在能源政策上有所转变？不管是三阶四阶，或者是未来核电厂的演绎问题，这可以留到委员会的时候共同来讨论。面对未来台湾的用电需求高涨，日前经济部长郭智辉在跟民进党团参叙后抛出，没有考虑把核电放在基载或是备载，真的能保证台湾不缺电吗？电够不够？其实这一阵子老百姓管理跳电停电，那什么电就是没有电可以用，怪松鼠、怪老鼠、怪麻雀，啊，就是跳电嘛。这讲那么多干什么？中南部要开发，一定要用到电，缺电的话，企业就不大敢在台湾扩建。童子贤董事长跟经济部郭部长都是我很佩服的企业家，他们也是用电大户。郭部长我也见过一次面了，他也主张能源政策应该要修正。赖政府上任蜜月期即将结束，如何让人民对施政有感，如何抛弃意识形态，听进去民间真正的声音，才是未来关键挑战。记者向吴吕建云 SL 组台北报道。